小羊点心铺开饭喽！欢迎收听小羊点心铺。今天是星期二，我们今天要吃的是信心松饼。神的话能使我们灵命长大，让我们一同来享用这段关于赞美的经文吧。今天的经文是在罗马书十章十节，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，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。亲爱的小朋友，你知道天父爸爸有多爱我们吗？他为了我们的罪，将他独生的爱子赐下，牺牲了自己的生命，为了是将他的生命赐给我们，使我们能与天父爸爸和好。这份牺牲的爱是白白的恩典，只要我们愿意相信他，他就将这份爱赏赐给我们，不需要我们做什么事情来证明自己有资格拥有他的爱。只要你口里承认，愿意相信耶稣是救主，天父就将这份爱放在你我的心中，我们的生命就能不再一样了。只要你愿意直接开口跟天父要这份爱，心里相信他能够成就你我一生所有的事情，你就能经历到天父的大能常常与你同在。让我们再一次来背诵这段经文吧。罗马书十章十节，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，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。罗马书十章十节，因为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，口里承认就可以得救。你都记住了吗？让我们一起来用这段经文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谢谢你奇妙的爱，常常激励我到你面前来祷告，寻求你的心意带领我。每当我心里软弱，觉得自己力量不够时，圣灵总是提醒我不要失去信心，只要单纯的来到你面前开口，相信你是垂听祷告神。谢谢你对我不离不弃，让孩子知道只要单单相信你的名，口里承认你是我一生唯一的救主，你便垂听并为我成就所寻求的。相信依靠你名的人是有福气的。谢谢天父垂听小孩的祷告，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